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紫云健康频道。大家生活中有没有这样的经历？咳嗽的时候痰多得要命，吐也吐不完，咽喉里总感觉有东西堵着，特别是早上起床的时候，痰更是一口接一口，感觉从胃里往外呕。为什么有的时候一瓶几十块的止咳糖浆效果特别好，换了个牌子的就完全没效果，甚至越喝越咳嗽的厉害？今天这个视频我就是要带大家彻底搞明白这个问题。同时大家将会了解到如何准确判断自己是哪种类型咳嗽，二陈丸和橘红痰咳液的具体用法和注意事项，以及什么情况下这两个中成药可以和感冒药一起用。很多人咳嗽的时候去药店买药基本靠猜或者听店员推荐，但往往忽略了最关键的一步，导致钱花了，罪也受了。这一步就是分清你的咳嗽到底是寒还是热。大家可能听过一个很有名的药叫川贝枇杷膏，很多人一咳嗽第一反应就是它，但大家知道吗？川贝这个药材它的性质是偏凉的，这就意味着它只适合用在热性的咳嗽上。现在关键问题来了，什么是热咳，什么又是寒咳呢？我给大家一个最直观最简单的方法，就是看痰的颜色和状态。痰吐出来后自己看一下颜色，如果痰是黄色的浓稠的，那大概率就是热咳，这个时候用川贝方向是对的。但如果痰是白色的清晰的，或者量很多很容易吐出来，这就是寒咳或湿咳的范畴。大家想啊，如果身体里本身就是寒的，我们再用一个凉性的川贝枇杷膏去浇，结果会怎么样？只会让寒气更重，咳嗽得更厉害。这就是为什么很多人抱怨说中药骗人，吃了川贝枇杷膏反而咳得停不下来。这不是中药的问题，而是没有分清寒热，用错了药。所以请大家记住今天这第一个也是最重要的知识点，治咳嗽先看痰，黄痰找良药，白痰找温药。搞清楚了这个大前提，我们再来看今天要说的这两个专门处理白痰的中成药，就一下全明白了。我们先来说说二陈丸，大家去药店可能会看到这个药非常不起眼，但它在中医里的地位可是化痰方剂的祖师爷级别的。首先我们看它的名字二陈丸，二陈指的是什么呢？就是陈皮和半夏。所谓陈就是放得越久越好，这两种药材是这个方子的绝对核心。那么二陈丸是干什么的？它针对什么样的痰呢？我在前面说了，它是处理白痰的。具体来说，它最擅长处理两种痰。第一种叫湿痰，特征是什么呢？就是痰的颜色是白的，而且量特别多，很容易就能咳出来。患者会感觉喉咙里老有痰，咳出来一坨，很快又来一坨。第二种叫寒痰，特征是痰的颜色也是白的，但是质地比较轻比较稀，像水一样。可能大家觉得分不清这两种，没关系，你只要记住一个共同点，痰是白色的。只要是白痰，大方向上就可以考虑用性质偏温的药来化解。而二陈丸里的核心药材陈皮和半夏就都是温性的。二陈丸的组成很简单，就5味药：陈皮、半夏、茯苓、甘草、生姜，君药是半夏。这是个化痰猛将，它的主要工作就是燥湿化痰，性格是温热的，能把我们身体里那些又湿又冷的痰湿给烘干化掉。同时它还有一个作用是和胃降逆，就是让胃气往下走，所以对那种痰多引起的恶心想吐效果特别好。陈药就是陈皮，这是半夏的黄金搭档，它的作用是理气，让身体里的气机顺畅起来，气顺了痰就更容易被排出去。同时它也能燥湿化痰，帮助半夏一起把痰湿清理掉。左摇茯苓，中医认为脾为生痰之源，意思是脾胃功能不好，运化不了水湿，这些水湿停在身体里就变成了痰。茯苓的作用就是健脾祛湿，把脾胃这个生痰工厂给整顿好，从源头上减少痰的产生。只要生姜和甘草，我们先说生姜。首先它也是温性的，能加强整个方子温化寒痰湿痰的力量，而且它本身就有很好的止咳作用，特别是对那种喉咙痒晚上加重的寒咳效果很好。其次它能和胃止呕，患者不是痰多恶心吗？生姜正好能解决这个问题。最后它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任务，就是制约半夏的毒性和刺激性。它俩是天生的一对，生姜专解半夏的毒，让它发挥好处而减少副作用。甘草呢，主要调和一下各个药的药性，让整个方子更柔和。
好了，了解了二陈丸的组成，我们就能精准的知道什么时候该用它了。核心症状：咳嗽，痰特别多，是白色的，而且很容易咳出来，常常是感觉有痰涌上来才引发的咳嗽，而不是咳了半天才出来一点点痰。伴随症状：胸口、胃里感觉堵得慌，闷闷的，恶心，想吐，甚至有时候吐出来的直接就是一口一口的痰。平时感觉身体很沉重，很疲倦，头脑昏昏沉沉的，不是天旋地转的晕，而是不清醒，像没睡醒的感觉。看舌头，伸出舌头一看，舌苔是白色的，而且感觉厚厚腻腻的，舌头上像铺了一层牛奶。这里我给大家说个临床用药技巧，二陈丸针对的是实症。实是什么意思呢？大家可以通俗的理解为身体暂时出问题了，是堵住了，但本身底子并不虚。比如今天大鱼大肉吃的太油腻了，脾胃负担不了，生出了很多痰湿，感觉恶心想吐，这时候用二陈丸把这些多余的垃圾清掉就对了。它是一个救火队，解决的是临时性的问题。如果是那种长年累月反反复复咳嗽，平时就容易累，没力气，面色也不好，这往往是虚了，是脾胃本身就弱才不断生痰，这时候用二陈丸就不够了，可能需要用它的一个兄弟方剂。在第4期我们学习过的陈下六君子汤，那个方子里加了人参、白术这些补气的药，所以偶尔的暂时的痰多不舒服找二陈丸，长期的根本虚弱导致的痰多，那就要配合陈下六君了。要是实在分不清，偶尔用混了也没大问题，但能分清效果肯定更好。二陈丸不光能治咳嗽痰多，要是大家平时总觉得嗓子里有痰，吐不尽，或者胸口闷，不想吃饭，哪怕不咳嗽，只要有白痰、舌苔、白腻也能吃。它化的是全身的痰湿，不只是肺里的。好了，说完了化痰元老二陈丸，接下来咱们讲橘红痰咳液。这药在市面上很常见，很多人家里都备着，但大家知道它为啥能化痰止咳吗？咱们从它的组成说起。首先有橘红，橘红和陈皮有点像，但更猛一点。普通陈皮是整个橘子皮晒干，橘红是把橘子皮里面的白瓤刮掉，只留外面的红皮，温性比陈皮稍强，燥湿化痰的力气更大。它既能理顺气机，又能把痰化掉，对于痰堵在胸口的闷咳效果特别好。然后有茯苓和甘草，跟二陈丸里的作用一样，茯苓健脾祛湿，堵生痰的源头，甘草调和药性，还能护脾胃。接下来是止咳平喘的药，杏仁、白钱、百部，这3味都是温性的。杏仁不光止咳，还带点油脂，比较润，不会让嗓子觉得干。白钱能降气，把往上涌的痰压下去，让咳嗽减轻。百部专门止咳，不管是新咳还是久咳，只要是寒痰、湿痰引起的都能用。还有五味子，可能有人记得五味子一般用在虚性咳喘里，为啥这里会有？因为五味子能敛肺，肺就像个气球，既要能张开宣发，也要能收回速降。五味子能帮肺更好的收回，顺应肺的速降功能，止咳效果就更强。不过这里的五味子用量不大，主要是辅助止咳，所以即使是实证的痰咳也能用。最后橘红痰咳液是兼膏剂，这种剂型本身就有点滋润感，所以虽然里面的药是温性的、燥湿的，喝起来却不会觉得嗓子干。这不是药的滋润，是剂型的作用，大家别以为它是良性的药。那么我们到底什么时候该用橘红痰咳液呢？核心症状：咳嗽，反复发作，咳的声音听起来很重浊，感觉喉咙深处有痰在呼噜呼噜响，也是因为痰太多了，堵得难受才引发的咳嗽。痰的特征：痰多，而且是白色的或者带点灰色，关键是不黄，痰的质地可能比较粘稠，甚至是一块一块的。早上起床或者吃完饭后，咳嗽和痰会更多。伴随症状：胸口闷，感觉堵得慌，看舌头和二陈丸一样，舌苔也是白腻的。现在很多西医说的支气管炎、支气管哮喘、肺气肿，只要有上面这些表现，痰多、白痰、咳嗽重浊，用橘红痰咳液都能缓解。但要注意，西医可能只看痰多，不管痰的颜色，咱们自己得把关，黄痰绝对不用，白痰才用。总结一下两者的区别，我们可以这样简单理解：如果身体的主要矛盾是痰多、恶心、胃不舒服，咳嗽反而不是最主要的，那二陈丸更对症。如果身体的主要矛盾就是咳嗽，咳得很难受，
同时伴随着大量的白痰，那橘红痰壳液就是为你量身定做的。好了，理论知识说完了，我们最后再来点实际的。如果感冒后期只剩下咳嗽和白痰怎么办？很多人都有这个经历，感冒发烧流鼻涕都好了，但就留下一个咳嗽的尾巴，咳个不停，吐出来的都是白痰。这个时候感冒药已经不需要吃了，你就可以直接用橘红痰壳液来扫尾，效果会非常好。我又怕冷又流清鼻涕，同时还咳白痰，怎么办？这就是典型的风寒感冒夹杂着痰湿。这个时候你单吃感冒药，它不管化痰；单吃化痰药，它又不管感冒，怎么办？可以联合用药。比如你可以用治疗风寒感冒的金黄颗粒，同时再配上橘红痰壳液，一个解决表症的感冒问题，一个解决里症的痰湿问题，协同作战。如何增强药的效果呢？如果你非常确定自己就是寒咳，白痰清晰，喉咙还老是感觉痒，吃了橘红痰壳液感觉有效果，但好像还差那么一点劲儿，不够力，怎么办？去厨房切几片生姜，煮一碗浓浓的生姜水，然后用这个生姜水去送服橘红痰壳液。为什么？因为生姜既能解表散寒，也能温肺止咳，是解决寒咳的一把好手，尤其擅长对付那种风寒引起来的喉咙发痒的咳嗽，用它来加强橘红痰壳液的温性力量，能让药效直达病灶，效果会快很多。这是一个非常简单、安全又有效的家庭小技巧。好了，今天我们详细介绍了二陈丸和橘红痰壳液的使用方法，核心要记住3点：看痰变性，白痰用温药，黄痰用凉药。对症选药，临时痰多用二陈丸，痰咳并重用橘红痰壳液，合理搭配，可以和感冒药连用。寒咳严重可用生姜水送服，但是朋友们，咳嗽的类型远不止这些，除了寒咳，还有肺燥咳嗽、阴虚咳嗽、肺热咳嗽等等，每种都有不同的用药方法。下期视频我将为大家详细介绍川贝枇杷膏、蛇胆川贝叶、鲜竹沥这些治疗热咳的中成药，以及如何准确判断自己是哪种类型的咳嗽。希望今天的内容能帮助大家在应对咳嗽的时候能准确的选药用药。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